好，下车去看一下嘛。看一下这里合不合适。这就是平塘县的县城，今天只有在这个公路边露营了。就停一晚上吧。啊，马上去买菜嘛。走。超市这边马上到了。走。去买点菜。这白天有太阳，还有一点热。这平塘县还是挺漂亮。也很宽的。在超市里面呢。去看买什么菜？买2盒这个豆腐。可以红烧啊。再买1盒那个猪肉。买2盒这个米粉。买点蒜面嘛。走。刚把菜买好了，回营地了。这路边哪露营了？好像不好啊。去下个地方嘛。可以，那赶紧往前面跑。啊，往前面走。嗯。辣椒。今天晚上简单一点。嗯，可以。这种肉是不是烧很久啊？不知道。但是切起来还是可以切得动。12点多了。来。但今天晚上简单一点。我喜欢。点1块胶布好一点。嗯，好一点。你再倒开一会儿。嗯。放点蒜苗。这太晚了，我都没拿那个脑浆。豆瓣酱。酱油。放水。够不够啊？我不知道这个要煮多久。差不多了。哇，还没放盐呢。放一点盐。盖起来。开了。对。这个肯定煮来好吃。嗯，烧一会儿差不多。嗯。盖起来煮。倒下去。哇，好香啊！这个再煮一会儿。嗯，不要火力炒了。煮一会儿，传起来那个粉，这样子炒。对。好香啊！今天晚上的那个猪板筋红烧豆泡烧熟了，把它倒起来。倒起来炒了个炒粉。油，这是腊肉油，好香啊，香得很。多不多了？差不多。大火粉，有点多。
2盒。这么稠，这样我都没有倒那个酱油啊。这也要放盐。少放一点。今天晚上吃河粉喽。是河粉呢。我感觉是河粉。倒这个汤汤，给它拌一下。好香啊！要不要？要不？你还不要这个汤汤？是吧？这豆腐好吃。豆泡的。霉豆腐。这晚上很晚了。那吃快一点。好多油啊！看这个好不好吃？你尝一下。还是可以啊。咬不咬得动？咬得动啊。我先尝了一会儿也咬得动。一点都不柴。吃豆腐。这是霉豆腐。豆泡。顺便。吃这个豆泡想起以前在深圳，那个豆也是像豆泡，但是它是那个签子串起来的。然后串着签的。那种也好吃。那种是不是那种专门那种串串香的那个？对，它有。